那么在昨天晚间，比特币也好，以太坊也好，随即是在凌晨触发了小波向上的翻涨动作，对吧？但这一部分的翻涨动作也并没有按照我们昨天晚间的推演状态，针对上方波段高点拍卖价格是在896左右附近完成首轮向上冲顶动作的确认，那么最高点位仅仅是来到8942左右附近，距离我们的理想点位还差了将近有200多点的距离。那么随即又在凌晨触发了单边向下小幅震仓回调的动作，从目前比特币4小时级别当中去作为横盘震仓的箱体结构，静待上下回测筑底过程当中形成整个箱体上沿顶部曲线的首轮的突破行情。这一线突破完毕以后，将会伴随箱体1:1等距反弹，那么盘面价格将会重新针对上方4billion海波段的前高点左右附近发起首轮向上冲顶动作的确认。包括我们昨天以太坊整体的参管思路，在以太坊冲顶到当前看到这几组 K 线左右附近，我们是提前在昨天晚间10点02分，以太坊持续向下回落之前，就已经给到了会员频道当中的内容，预计会在点位会来到2957左右附近。那么只要这一线能够企稳，则进入到多单的介入行情当中。所有多单的止盈规划可以看到，在昨天晚间向下触顶，精准下插针来到2956.72左右附近，那么同期触发了正向向上的接微反弹的动作。那么第一线止盈和第二线止盈如期触发，整体套利是在80%的仓位，余下20%的仓位我们在进行后半部分随盘的奔跑动作，但是已经做好了防守准备动作。